这个男人是个顶尖的骗子，高中时直接顶替代课老师，给学生上了一周的法语课。他冒充航空公司的飞行员，造假支票骗取银行上百万，假冒急诊科医生，假冒律师，貌似任何高端的职业身份，他都能随时顺利扮演冒充。而这骗术惊天的男人，真实年龄却只有16岁。本次故事由真实事件改编。在某国的一个大城市，小李子的父亲是位成功的商人，但是由于政府的原因，他的企业倒闭，负债累累，母亲也因此离家而去，原本幸福的家庭已支离破碎。小李子接受不了这样的现实，一脸茫然地离家出走了。当他跑到车站时，却发现自己身无分文，只有父亲送给他支票账户本。他给收银大叔开了支票，但却因为支票兑现不了，他被狠狠地轰赶出去。此时小李子内心有个大胆的想法，那就是造假支票骗取银行，这想法简直有点异想天开。遭遇到这一系列的变故，年仅16岁的小李子也是有着一种报复社会的心态。在银行柜台前拿出假支票的小李子被质疑了，对于没有身份地位的人，银行是不会兑现支票的。小李子跑遍了所有银行，都得到了这么一个回应，造假出来的支票不能兑现，因为他缺少了地位和身份。正当他落魄街头的时候，他看见一幕惊艳的场景，周边所有人的目光都投在了一位制服飞行员身上，飞行员身边美女无数，银行高层管理员笑脸相迎，不一样的身份，这区别对待也太明显了。小李子决定去当飞行员，当然了，他只是冒充飞行员，凭着他聪慧的头脑，他搞到了一套飞行员制服，他的人生从此开挂。穿着制服走在大街上，绝对100%的回头率，路人纷纷给予他微笑。当小李子拿出假支票，银行工作人员毫不犹豫给他兑现，他不断地制作假支票，通过不同的银行兑现。年仅16岁的他已是百万富翁，香车美人随手可得。但是好景不长，小李子制造的假支票被发现了，国家警察探员眼镜哥盯上了他。眼镜哥第一次抓捕小李子，就被小李子骗得昏头昏脑，以为小李子是另一个部门的同事，结果眼睁睁地看着他跑了。小李子冒充飞行员的行为已经被官方登报，他意识到自己没办法继续扮演飞行员。圣诞夜里，眼镜哥接到了小李子的电话，小李子主动向眼镜哥道歉，但是眼镜哥明显不打算放过他。在谈话中，眼镜哥读懂了小李子，知道他就是个无家可归的孩子，并确认了他的真实身份。小李子去医院探望玩伴，认识了刚阳妹，于是他临时起意制造假简历，应聘医院急诊医师，而他也顺利入职医院。在任职期间，小李子与刚阳妹成为了情侣，在与刚阳妹的父母就餐时，小李子凭着机智的反应通过了刚阳妹复习的考验。此时的小李子已经决定洗手不干，他不想再做假支票，他不想再一个人孤独存活了。尤其是看到刚阳妹一家的温馨，他也想如此平淡生活下去，他准备和刚阳妹结婚。他却约见了自己的父亲，打算邀请父母参加婚礼，但却从父亲的口中得知，母亲已经重新改嫁他人，小李子的婚礼如期举行，婚礼场面非常豪华隆重。但是眼镜哥却找到了他，这时的小李子有些慌乱了，从床顶找出了2大箱美金。小李子急忙跟刚牙妹解释，把自己的身份告知刚牙妹，并让他去机场找他一起远走高飞。眼镜哥破门而入时，小李子已经跳窗逃跑了，在他眼前的只有一个穿着婚纱，一脸迷茫不知所措的女人，还有洒落在房间的钞票。看着出现在机场等他的刚阳妹，小李子正想要过去打招呼，却发现了附近的便衣警员，他也没有办法带走刚阳妹了，小李子也只能独自离去。他再次重新扮演起飞行员，利用飞行员的身份顺利招募了8位空姐作陪，他混在空姐中间躲过警方的眼线，还找人假冒自己误导警方，顺利坐上飞机逍遥法外。世界各地都出现了他造假的支票，但是他始终逃不过法律的制裁。小李子顺利出逃将近一年，眼镜哥通过各种各样的线索，终于锁定了小李子的位置。在某国一个小镇，对于突然出现眼前的眼镜哥，小李子一点都不觉得意外。他跟眼镜哥闲聊着家常，他不担心眼镜哥会拔枪对付他，毕竟这是在国外，眼镜哥没有执法的权利。但是就在小李子抱着一把假支票，正要开门离去的时候，眼镜哥的一句话把他吓住了。他说只要小李子出了这个门，会被场外的警察乱枪当场打死。小李子当场被吓懵了，面对眼前这位看起来憨厚老实的眼镜哥，他也犹豫了起来。小李子不确认眼镜哥是在说实情，还是在用谎言吓唬他。小李子还年轻，也不敢赌命，让眼镜哥以女儿发誓后，小李子果断把自己锁上了。
而在他们出门的那一瞬，附近黑暗街道中冲出了几辆警车，十几个配枪的警察立马冲向他们，直接把小李子给押上了警车。这时候的小李子已经无路可逃，透过冰冷的警车后窗，他看见车外的眼镜哥呼喊着。眼镜哥知道小李子就是个迷途的孩子，年仅16岁就能造假支票，凭借的不仅仅是制作技术，还有他那无比聪慧的头脑。他看到了小李子过人的能力和天赋，他不想他在异国遭到不公的审判，眼镜哥决定尽一切办法解救他。眼镜哥再次见到了小李子，阴暗潮湿的监牢里，小李子捂嘴不停咳嗽，蓬手垢面拉他窒息，原来还挺帅气的一个小伙子，现在已经被折磨得不成人样，就像个40-50岁的中年大叔。眼镜哥是来宣读恩书带他走的，但小李子不想回国继续坐牢，假装病倒的他被送到了医护室，他趁机从后门溜走了。可是他是真病严重，他不停咳嗽，走路都走不稳，小李子实在无奈，只能老实跟眼镜哥回国。在回国的飞机上，小李子得知父亲已去世，躲进卫生间伤心很久，他通过卫生间的马桶排污口再次从飞机上逃跑了，但他这次是直接跑到母亲家，看到了母亲改嫁生的女儿，小李子流下了痛心的眼泪，他曾经也有一个幸福的家庭。小李子彻底对生活无望，他再一次被押上警车。在判决小李子的罪行时，眼镜哥以未成年人犯罪帮小李子脱罪，小李子当年造假支票仅仅只有16岁，但被驳回了，小李子被判刑了12年。在往后的日子里，小李子在监狱协助眼镜哥破案，很多支票造假案被小李子随口点破。眼镜哥的上司也看到了小李子的天赋，决定雇佣小李子为经济侦查科探员，小李子也从此被洗白了，他可以光明正大的走在大街上，而不用再担心被人追捕。故事到这里就结束了，这是个很有深度的故事，用心体会可以品味人生的百态。